那修好了，完美！刚刚我才去黑，刚刚对啊，刚刚啊，好耶，因为天气还不错。哎，这你们整完了？我们交作业了，但是呢，就是有一些问题。他结果森林也还没搞定。嗨！嗨嗨嗨嗨嗨嗨！还有好久不见。坐公车来的吗？对啊，然后再换捷运。是，然后再走来。可以。我上次去政大那边也是从这里坐公车去，我觉得我搭到快亡身。你是说大坪岭吗？我就直接坐到政大那边的公车。